Namaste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白，来自河南，远嫁到了尼泊尔。我感冒了，能听出来我鼻音特别重吗？我现在在比尔干杰，就是跟印度接境的地方。然后我从昨天开始身体有不舒服，就是流鼻涕、头疼，还有咳嗽、嗓子疼。哎呀，我不知道我是感冒还是不幸感染了新冠。我来这边5个多月了吧，第一次生病。然后我打那个疫苗是2月份打的，现在抗体水平可能也比较弱了。但是我觉得可能是感冒吧，因为首先是孩儿他爸开始有症状，就是我现在的所有症状。然后当时我们还在加都，当时是我照顾他，他现在差不多已经快康复了，就是症状已经减轻了很多。然后现在我是症状开始变得很严重，希望我不是新冠吧。现在在老家这边也没办法检测，就先吃着药吧。我给你们看一下外面吧，你看不用给你们看，这样从镜头里可以看到，对不对？这边很多人也不戴口罩，希望小白不是中招了。我到加都再检测吧，如果没有康复的话。刚才enough， 刚才孩儿他爸去买了药，我现在吃个药啊，好像是治感冒的药，就是治咳嗽跟头疼。能听到我的声音吗？哎 ，give me one， 我给他要一个药，我来吃药吧。哎呀，在异国他乡生个病，感觉也很什么。water， 法里，我给他要水。感冒了。希望我早点好吧。哎呀，只能回加都之后再检测了。前面结婚的，哎，我们就不跟他们说了，我们就拐弯了。现在在比尔干杰的菜市场，另外一个菜市场，我给你们看一下。我那个一个妹妹在买菜，这边称菜的重量是用一个石头来，两边对等，然后就是相同的重量。这应该是我们远古时候才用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另外一个妹妹，就是我老公他亲姨家的女儿，在买菜，不知道买的啥。刚才买了秋葵，现在可能买了茄子。这个妹妹，他们这边买菜都很袖珍啊，只买2茄子。哎呦喂，我看着都着急，因为这边吃菜吃的太少了。现在在买西红柿。你看这菜买的多袖珍，我来给他拎一下吧。三文弟弟，来，哎呦妈呀！我接过来菜这么难接，买的这啥黄瓜还是啥呀？好像是黄瓜。这边黄瓜不好吃，那皮厚的跟什么似的，就是皮都咬不动。菜给更有分量的人，还是让他拎着吧。哎呀，菜市场的人也是挺多的，这是开放式的菜市场，也不知道贵不贵。现在在买西红柿，这边人超爱吃西红柿啊，不管做什么菜都会放，而且是那种小西红柿。哎呀，你看这边马车特别多，有很多的马。这边还有很多的猪在路上跑，我就说改天我都想抓几头猪带回加德满都，然后自己杀了吃。你买西红柿不知道多少钱一斤。你看他们这边黄瓜，跟水果黄瓜差不多，但是没有水果黄瓜好吃，这个皮太厚了。我是小白，常驻尼泊尔的小白，喜欢我就关注我吧，带你看一个不一样的尼泊尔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